陆军航特部下士秦良峰，2018年在清泉岗基地执行跳伞训练时，从1300英尺高空直接坠地，一度失去了生命迹象。经过了医院抢救，一路从昏迷指数3恢复到清醒状态，生活起居都从零开始学习。时隔5年重返医院，已经不需要轮椅，用走的上台，向医护人员表达谢意。他强调会持续的复健，期盼未来能够重新返回营区，早日归队。 在家人的搀扶下，陆军航特部下士秦良峰缓缓走上台，现场加油声不断，这一刻等了5年，在场的人为之动容。真的很不容易，5年前在跳伞训练时，从1300英尺高空直接坠地，失去呼吸心跳，紧急送往同综合医院，在医护人员的抢救下救回一命。今天他来，对我们来讲非常大的鼓舞，他的生命也告诉我们，努力不懈，你总会把。 患者和医护人员都不放弃，历经40多天的治疗，奇迹似的恢复意识，开始踏上复健之路，也没忘了当年转院前的承诺。在同仁医院的时候，其实是不清楚，然后在被亲戚组的回来看，真是还蛮欣喜的。一路从昏迷指数3，慢慢恢复到清醒状态，历经多年的复健，他特别选在护理师节前夕回到医院，除了展现复健成果，更要好好的和院方医护人员说声谢谢。一切都要感谢同仁医院当初帮我从鬼门关救回来，然后要不然我现在可能就是，不知道在哪边了。钢铁伞兵秦良峰从和1001关景台一样高的空中坠落地面，奇迹似生还，5年来用无敌的意志克服艰难的复健疗程，当初躺着转院，如今走进医院，让现场所有人欢喜又感动。记者苏宏武、吴湘三，台中报道。